所以看看这种情况我怎么才能给他断根，因为他这个咳嗽实在是太难的好了。这个孩子反复咳嗽半个多月了，一吃头孢就好一些，咳嗽就是断不了根。那我吃西药了，我今天早上不给他吃中药了，因为昨天晚上咳得厉害了，就不停的咳，他咳吐了，所以我就在想，我这咳了半个月了啊。对，他之前咳了半个月，他是后面就是我给他吃了一些药好一些，但是就是没好完全。然后又开始咳了。对，他其实就一直没好完。这个孩子看诊的时候属于寒包火体质，本体是个寒体，然后咳嗽带黄痰，是因为拖的时间太久了，吃了很多药，导致那种瘀火压在体内。就是他这次就半个月以来咳嗽，我中间给他吃过3天的头孢，也吃过头孢克洛，他就好些了。好些了，对，好些了，我就没给他吃了，然后后面他又反复了。还是属于反复，因为吃头孢容易损伤阳气，出汗就比较多，毛孔处于张开状态，风一吹就马上咳嗽。所以我发现一点啊，他只要就是说每次一玩大量出汗以后，咳嗽就加重。昨天就是这样的，所以看看这种情况我怎么才能给他断根，因为他这个咳嗽实在是太难的好了。先吃2副中药，把咳嗽控制下来，就调脾胃。调脾胃可以减少出汗的量，把体质调好，它的痰是慢慢排出就好些。孩子咳嗽，家长千万不要乱喂药，不要一味的用止咳化痰的药，只会容易把邪气压在体内，会导致小朋友反复咳嗽，体质越来越差。根本原因就是要把体内的邪气给排出来，运化脾胃，痰湿化掉，体质才能慢慢的好起来，这样子孩子咳嗽才能断根。